施姓杜甫咧系唐朝嘅人啦，咁啊经历过呢个安史之乱，咁佢俾叛军俘获之后咧，凭乜嘢系被释放呢？日日睇苏子，有文化有 taste 啊！咁一年之前咧，我苏子拍嘅第二条片咧，记得系讲呢个诗仙李白嘅，咁都几多同学仔捧场啊！咁所以咧，为咗庆祝本频道一周年咧，我打算拍一系列介绍诗圣杜甫嘅作品。咁我记得咧，同朋友讨论过诗仙、诗圣两位啦。咁嗰次咧，我哋嘅随口咧都背到几首啊，李白嘅诗出嚟。但杜甫的诗就真的不多背得出，所以我就决定要花啲时间去读一下呢个杜诗。还有一本咧系刘开阳作的《杜甫传记》。咁据记载杜甫咧七岁的时候已可以作诗，不过第一首诗就已经失传了啦。咁我认识杜甫最早期的作品咧系呢一首《望岳》，原因咧就是读了金庸先生的小说《笑傲江湖》啦，咁啊五岳剑派合并啊，要选掌门咧，咁岳不群咧就派佢个女岳灵珊出嚟搞局，就扮识得用泰山派一招绝招啊！呢招咧系古代嘅大数据应用程式嚟噶，咁啊将对手嘅步伐啊、招式啊、方位啊，甚至太阳照射嘅角度咧，都攞嚟做呢个 input。咁啊，决定点样去出招去对付啊！一击就即中嘅，咁啊招式咧就叫做待中如何。杜甫咧喺廿岁嗰阵咧就南北漫游神州大地，就去咗呢个泰山写咗呢首诗嘅。咁啊讲话咧，泰山咧系大到咧系横跨呢个齐鲁两地啊！山之所以峻拔咧，系因为有呢个神兽之气啊，咁啊随着呢个太阳光而改变明暗，就运气激荡，浩瀚空阔啊，就表现出杜甫嘅胸襟啦，同埋青年嘅壮志啊，都几有豪气同埋傲骨嘅。跟住介绍呢首诗咧，有呢句“琴贼先琴王”咧，咁啊大家肯定耳熟能详啦。杜甫写呢首诗的时候咧，佢系去咗长安旅居。前几句咧就刻画出战士的勇武形象，之后几句咧就反映咗杜甫咧系有啲反战的思想啊。咁冇耐之后咧，唐朝啊就到咗由盛转衰的转捩点啦。咁我相信大家都听过安史之乱啦。咁杜甫咧将佢嘅家人咧就安排咗喺奉先。这个城市啊，咁佢由长安去奉先探佢家人嗰阵咧，就写咗一首长诗，其中有啲四句非常突出，显现当时贫富悬殊嘅现实啊，亦都可以睇到咧，杜甫好关怀呢个广大百姓嘅生活同埋处境。咁啊，安史之乱啦，长安后来失守啦，杜甫咧就去咗投靠喺宁夏即位嘅唐肃宗。但系咧就俾呢个叛军捉咗，就押翻去长安监禁。不过咧，因为安禄山咧要用个监狱嚟囚禁高级嘅唐朝官员啊，地方就唔够用，于是咧就放咗杜甫呢啲啊职位太低嘅官啦，真系讽刺得嚟咧，就算系执翻身彩啦。咁啊，杜甫咧系继续滞留喺长安喎，咁嗰阵咧就写咗呢首《春望》啦。前半部是写景，春天的时候望出去见到花鸟草木的景是悲伤惊惶好萧条。后半部是写情的，写烽火不停的时候对家人消息的期待。最后两句有典故，其实是将爆照一句诗拆开来，原句就是白发零落不胜簪。讲下头上的白发咧，就越拗就越冇，咁啊插支呢个发簪咧都唔够头发啊！咁啊顺带一提咧，杜甫咧其实喺安禄山作反之前咧，
唐玄宗的时代呢已经一路找着门路做官，但亦都没有成事的。那是唐叔宗才肯委任他做左十位、这个八品芝麻官。不过呢左十位这个职位呢很多著名诗人都做过的。杜甫之前有陈子昂、杜甫之后呢就有白居易。咁啊，题外话啦，唐肃宗即位嘅宁夏呢个地方啊，听起嚟咧好似系边疆咁遥远，原来咧距离长安咧就只有600公里啊，即系由香港去到厦门或者三藩市去到 LA 咁嘅距离啫。好，今日讲完咁多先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条片嘅啦，记得俾个 like 同埋订阅我频道咯。多谢捧场，下集再见。